南边的，就是从那个巴基斯坦的这个犍陀罗地区，这个佛教的文化也往这边来。然后我们这个文化呢，中原的文化也往这边来。然后西边的伊朗的，甚至有一些是希腊罗马的东西啊，也进来了，就在这边融合。所以在这个土木苏克这个地方就看得特别明显，它就至少就是东西南北一个十字路口的文化就融合在这个地方。它处这个地位是丝绸之路古老丝绸上一个关键的节点，包括外来的佛教，包括这个它作为中原王朝经营西域，这些内涵都是需要通过考古的工作把它揭示出来。我觉得它是有希望进入世界遗产名录的。